希望先补足在医疗院所里面的一个安全库存量，今天就配出22.5万。口罩实名制有了新的分配政策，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10日宣布，因国内口罩每日征用量增加到420万片。11日起，针对医疗院所口罩配发量，将从原本的每天85万片提高到170万片。大概由我们的邮局会送出350万片，诊所的部分，我们就是大概会配7天一周的量，那每3-4天也把它再补足。力求各大医疗院所保有安全库存量，就连诊所也依执业登记的医生人数为单位，一位医师每天10片分给诊所内的护理及相关人员。此外，也提供每日约13万片口罩给洗肾、化疗和住院民众及陪病家属。那特别是有一些化疗或是一些免疫这些相关疾病的病人，如果这个量能如果继续够的话，我们可以继续再增加我们的相关的发放。我们也希望这些配套相关口罩的病人或者相关的要陪病的人就尽量不要到药局。毕竟就算国内口罩产能提升，但自制量仍有限。指挥中心呼吁民众勤洗手，防武汉肺炎外，不要过度恐慌，将防疫物资留给真正有需要的人。环宇新闻简玉玲林凯伦台北报道。